们懂这个是什么吗？你们有这一个吗？有没有这个东西？大家有这一个东西吗？有没有？你们的家有没有这个东西啊？有的人可以打有出来，这个是什么呢？这个是测量器的 oximeter，很便宜的。网上我看到哦，二三十块就可以买到了，二三十块呀、啊、就可以买到了。怎么做呢？你把你手指啊插进去就可以了，手指啊插进去就可以了。网上哦应该二三十块就可以买到了，我就比较笨一点。我去买到哦，100出块的，你就不要像我这么笨哦，应该二三十块就可以买到了，去网上买。那么它测量什么呢？我们最重要的是去测量我们的氧气，测量我们的氧气啊。你就这样子去记录下来吧。一个健康的人哦，他的氧气的含量呢，通过他的这个测试啊，最少哦，你看像我，我现在是应该你看不到了，应该你是看不到的，看得到吗？哦，98，看到吗？我现在98，看到吗？98，98。一个健康的人呢，他的氧气啊最少要在95以上，95以上。如果你的氧气是低过95的，93到95呢，你要开始注意了，要开始注意了。心脏跟肺部哦，可能长期下来有一些状况了啊，有一些状况，尤其那些身体很弱、很弱、很虚弱的人呢。或者就是亚健康比较严重的人，又或者常常爱打瞌睡的人啊、哦，通常他们的氧气都不会超过95，在93到95。如果氧气低过93啊，低过93，那个就大件事了，就要小心了，那个就要赶快去找去医院了。你找我也是没用的了。如果低过93的话，你要赶快去医院了。OK，记得啊。一般健康是95以上，那么呢，93到95是一些比较严重的亚健康的人哦，会有这个现象，也对，也代表什么呢？敲醒你了，哎，身体其实是有问题了的，我们普通话叫做有暗病的啊。93到95，那如果低过93呢，那个就是大件事了，不可以开玩笑了，赶快要去找医生哈，去了解情况了，因为。一般的人不应该低过93，低过93以下哈、啊，代表哈、哦、有问题了，身体哦已经是有问题了的，就不能够拖了，好不好？那为什么我提这个呢？因为大家有看到我前两天发的咯，快乐缺氧什么意思？那一个人哦，他没有感觉哦，没有喉咙痛，没有发烧，没有不舒服，突然间感到一下子突然间感到不舒服哦，去到医院哦，还没有去到，对不对？现在马来西亚的卫生部有一个新的名词叫 BID，什么叫 BID 呢？Brought in dead，就是载进去的时候啊，已经是死了的这样子的一个现象。各位，我们要很小心。那为什么我去提醒这个重点呢？我跟大家做一个报告一下啊，你知道吗？台湾哦，我这几天我一直找资料，我很不明白做什么，你知道吗？马来西亚呢，坦白讲，像今天应该也是70多个人死亡嘛，最高是128嘛，对吗？可是马来西亚的死亡率啊，大概在0.4到0.5%左右，那么0.4到0.5，这个是 international standard 哦，不要超过0.5。可是台湾的死亡率哦，2.1%，太恐怖了，死得很够力诶。台湾今天呢，一天呢，36个人死哦，36个人死哦，为什么呢？不排除啊，那个病毒啊，在那一边哦，它一带进来的哦，是外国那种很凶的。病毒，然后在本土又再去突变啊，导致哦，它那个病毒变得很狡猾了。那么我们以前讲说，哇，有症状、有发烧什么的那种，现在是哦，不给你 alarm 哦，连 alarm 都不给你啊。因此，各位虽然讲我们降到5000多啊，我昨天有看数据啊，我昨天有看数据，周末我看数据呢，我给你知道一下，所以大家不要马上掉以轻心啊。我昨天有 set 一个数据起来哦，我给大家看看一下。我跟大家报告一下，我有 set 一个数据上来的，我看一下啊，在什么地方啊？那么他是这样子讲的，为什么我们昨天呢6000多，今天5000多呢？因为啊，5天前啊，最高的筛选人数呢是去到每天12万左右最高，可是呢，3天前跟2天前啊是下到10万。然后呢，昨天呢，是下到8万多，
因此呢，筛选的数目减少，那么你的那个 case 就跟着减少了。那当然啦，各位不能够掉以轻心，不要因为这个 case 下来而就是放心，还是要很小心。那个新加坡的朋友也是一样，新加坡今天哦，本土的话应该只有5个案例，多的是14个，也很少。那么当然还是要小心。总之，我们记得这段时间呢，活下来就是胜利啊，活下来就是胜利啊，要小心啊。那这一个记得，如果可以的话，叫你家里人帮你买啦，应该20-30块就买到了哈。Oximeter，你写下来，Oximeter，你去打 Oximeter 就好了，一家人可以用，耐很久的啦，可以耐很久的。只是我比较笨笨一点，去买一个100多块的，人家讲100多块很好，我就买了。买了之后，原来跟20-30块是一样的。OK，所以我已经上传了，你不用上了，买20-30块就够了啊。谢谢大家，很开心。为什么呢？今天会在线上啊，来跟大家分享呢，一种啊，我们去经过了2-3年的时间累积经验之后呢，所打造出来的一种啊健康的饮食方式，它的名字叫做18672轻断食。我将会用简单的方式啊，一条一条的带领大家，引导大家，大家就会在整个过程里面比较容易去明白了。首先，这边一定有很多新的朋友或第一次的，可能有一些还没有就是经历过，没有做过什么是18672的轻断食的。很简单，你听我这样子的解释哈，你就大概会明白了。各位，我们的身体啊，从一出世到我们老，到我们离开这个世界。其实呢，我们身体每天之所以会可以运作、可以呼吸、可以吃饭、可以就是讲笑话、可以有记忆、可以看电视机，都是因为我们的身体啊有一个东西叫做细胞这两个字。那么，请听到的人或方便的人呢，帮我打出来"细胞"这两个字打出来，因为。整个过程里面呢，我们跟细胞密不可分，我们跟细胞密不可分。OK，来，今天的课程已经开始了。那么在开始的初期的时候呢，你一定要知道两个字，叫做细胞，细胞，细胞。你必须要搞懂人是细胞做的，你必须要知道一个人肚子饿是细胞饿。你必须要知道一个人生病是细胞生病，你必须要知道这个病机细胞。OK，来，它攻击什么细胞？它攻击肺部的细胞，所以你的肺也是细胞做的，你的心脏也是细胞做的，你的头脑也是细胞做的，你的骨骼也是细胞做的，你的手也是细胞做的，你的眼睛也是细胞做的，通通是细胞，好不好？那如果人家问你，你是什么做的？你知道了，你是什么做的？细胞做的，好不好？好，来第二个，第二个，第二个哈，第一个有了。那么现在进入第二个，我想请问，细胞是吃药长大的，还是吃食物长大的？来，懂答案的人写出来。细胞是吃药长大的，还是吃食物长大的？懂答案的人写上来好吗？细胞是吃药长大的，还是吃食物长大的？请写上来好吗？OK，好了，懂了哈，大家都有写了，很好。来，第三个。第三个，想请问大家，我们的细胞吃了食物之后，我们是不是懂得吃，也会要有拉的动作，赞不赞成？一个人呢，懂得吃，也要懂得拉，对不对？一个人懂得吃进去，也要懂得拉出来，对不对？为什么吃的食物要拉出来呢？为什么吃的食物要拉出来呢？因为打个比方，你吃了，可能这边有素食者，有非素食者，我只是做一个形容词啊。打个比方，你吃肉啊，肉是什么做的？肉是蛋白质做的，蛋白质做的。那么蛋白质当它消化之后呢，它会变成一个东西叫氨基酸啊。那么呢，有一种东西叫阿摩尼亚氨。你们每次小便的时候的那个味道就是氨，就是阿摩尼亚。所以阿摩尼亚是哪里来的？你吃的肉类，你吃的动物类来的。那么我想请问大家，你知不知道你要开一辆车哦，你是不是要打油？当你把油打进去车里面之后，你开 engine，你踩油，车就会走哦，对不对？请问哦，车在走的时候啊，后面那个排气管啊，会不会排气？会排气吗？会排气吗？当你在走的时候，那个车它会往前走，后面的排气管会排气吗？会。意思就是呢，大家一定要搞懂这第三个部分。其实所有的食物它懂得吃，它也要懂得排。
一定要懂得吃，也要懂得排，这个是自然的规律，改变不了的。问题来了，问题来了，请问大家，我们身体里面呢，我们吃了食物还能排出来吗？请问呢，排得干净吗？我们身体里面的这些肮脏的东西要排得干净吗？通过大便就可以排完吗？可不可以？请问大家，你所吃的食物啊，垃圾怎么来的？就是靠你吃进去的嘛，对不对？你吃了很多的肉类，你吃了很多的豆类，你吃了很多加工食品，你吃了很多农药，你吃了很多荷尔蒙，那些肌肉打类固醇的，打抗生素了，对不对？请问呢，我们的身体哦，可不可以只是通过哈大便呢，把所有的肮脏给排到干干净净，可以吗？有办法吗？只是单单通过大便把身体肮脏的东西都排完干净，可不可以？可以吗？能吗？不能，对吗？不能，对吗？来，我该讲第一、第二、第三到现在，你们知道答案了。今天呢，我们之所以跟大家分享18672轻断食的目的，就是因为大家都认同，其实身体里面呢，单单靠大便哦，你是没有办法把所有的毒素给排到干干净净的，这个是关键。那么当你没有办法通过大便把那些毒素排到干干净净的时候呢，这些毒素哦，它就会粘在你的器官啊，或在细胞里面。然后你想想啊，你家里哦，煮了一碟肉啦，你哦，放在桌子上放十天，放十天不要倒掉，然后哦，你去盖打开，你去嗅一下，看你敢嗅吗？你敢嗅吗？是不是臭到很够力的那一种？像我想请问，你平时吃的东西哦，有没有可能哦，烂在身体里面，消化不到，分解不到，有没有可能？你平时吃的食物有没有可能哦，它无法分解，然后烂在身体里面，有没有可能？有没有可能？你所吃的食物哦，它没有办法完全的分解，然后呢，它烂在身体里面，有没有可能？有嘛？大家都明白嘛？那我想请问呢？2岁也好，10岁也好，18岁都好，请问哦，一个18岁的人呢，不管男人或女人呢，一个18岁的人跟一个50岁的人呢，同样是吃一碟肉啦，同样吃一碟肉，你觉得谁消化比较快？谁哦排出垃圾比较快？18的还是50？同样一碟肉啊，同样一碟肉，谁排泄的比较快？谁消化的比较快？哪一个？谁哦？比较就是能够把毒素排出来，18还是50？请问大家，18还是50？啊，大家答案出了18，对吗？为什么18岁的哦比50岁的更加厉害排毒呢？更加能够保养到很好，没有什么大问题呢？为什么呢？有想过这个问题吗？我告诉大家，其实今天我们要跟你介绍的这个分享的这个18672轻断食哦，它所讲的就是三个字，叫做四个字。5个字了，叫做细胞自食力啊，懂得家人帮我打出来。其实关键就是细胞自食力，重点是什么呢？每个人的身体哦都会有细胞自食力的，每个人的身体都会有细胞自食力的，每个人的身体都会有的。OK，每个人的身体都会有，只是呢，随着年纪的增长，这个细胞自食力的功能哦，越来越弱。18岁的细胞自食力是不管的一流的，你不用叫他做工，他自己会做的。50岁的呢，老 Coco 了，他你叫他做，他都不做的那一种，你要逼他才会做。这样明白了吗？大家明白了吗？细胞自食力是你吃进去的吗？不是的，吃不到的啊，各位吃不到的。细胞自食力是你天生就有的，天生就有的，只是呢年轻比较够力。越来越老，越来越不够力，这样子而已，好不好？容易吗？从刚才到现在，我重复一下啊。人是什么做的？请问大家，人是怎么做的？人是细胞做的啊。从你一出世开始，人是吃药长大的，还是吃食物长大的？从你一出生到今天，人体的细胞是吃药物长大的，还是食物长大的呢？让你明白了。来，第三个，我想请问，我们的身体有办法只是通过大便而已，就把身体的毒素给排到完或排清光，可能吗？可能吗？不可能，不容易，不容易，对吗？如果包括那些有便秘的话，就更加的糟糕了。
每天上厕所的人都没有办法把毒素给排完，更何况是便秘的人呢？不是更加糟糕，对不对？然后再来，其实一个18岁的人跟一个55岁的人，为什么他们同样吃这一盘肉和一碟菜，同样的肉了哈？为什么18岁这么快消化，这么快可以把毒素排出来？50岁的为什么一吃下去这边有问题，那边有问题，或者是毒素排得很慢呢？关键就在于5个字，叫做细胞自食力，好不好？5个字。那么这个细胞自食力，请问大家可以吃进去的吗？不能够的，它是天生就有的。请问几岁的人他天生的细胞自食力比较理想？几岁呢？越年轻越理想，越老呢越没有力。他不是没有，他没有力。你要去刺激他，你要靠他 automatic 很难。越老他越不会 automatic，他只可以手牙。年轻他可以 automatic，老了呢你就要用手牙自己进牙。这样理解了吗？各位清楚吗？因为你们必须知道它的基础之后呢，你就明白它的意义了。哇，原来是这么好的好处的哦。余威呢？它其实没有提供你这个细胞自食力，没有提供你。我们只是告诉你方法，让你自己帮助你身体的细胞自食力启动起来。因此呢，每个人的那个启动的那个过程不一样，那么它的效果不一样，因为每个人的身体状况不一样嘛。OK 吗？从刚才到现在的话，有没有已经知道了？哦，原来18672轻断食。它是为了启动什么细胞自食力，然后下来我们就进入第二个阶段了哦。刚才 Kindergarten 读完了啊，各位，我们现在要进入小学了啊，OK 吗？各位，OK 了啊，Kindergarten 毕业了啊，我们现在进入小学来有了，小学是怎样的嘞？各位，你现在知道细胞自食力5个字对吗？细胞自食力这个自食这2个字简单的讲的话呢，就叫做吃自己。OK 吗？来帮我写出来，吃自己，自食这2个字呢，它是要科学的名字叫自食，英文叫 autophagy。那么如果简单的讲法的话，简单的解释就叫做吃自己来帮我打出来，吃自己吃自己。各位，吃自己呢不是很好听，我给你另外一个名称它比较好听，叫什么呢吗？环保，环保。环保好吗？你就帮我打环保出来，OK？自食的意思呢，可以比喻成吃自己。那如果你觉得吃自己不好听，你可以把它比喻成环保。环保，打个比方，这一个杯子，OK？这个杯子那么我可以把它给融掉之后重新再去做另外一个杯子出来的，那个叫环保，OK？环保，你可以把它叫做废物利用，来这4个字帮我打出来。废物利用，废物利用，来，你写出来这4个字，废物利用很重要。今天呢，我们是人类，我们很聪明的，对吗？我们是人类哦。那么当然，身为人类呢，我们就要很聪明。怎么的聪明呢？很简单，我们就要去想，既然我们身体的毒素如果排不出来的话呢，就很危险。如果累积到很多的话，某个地方累积到很多排不出来，它最终的结果就是变成肿瘤。那肿瘤如果 control 不到的话，控制不到就变恶性肿瘤。因此呢，我们要从源头着手，源头就是垃圾，源头就是毒素。那我们就想嘛，既然排不出来，有些排得不干净。那为什么我们不要废物利用呢？对吗？我们是人类嘞，为什么既然不能够排到这样干净出来，那我们干脆废物利用嘛，可以不可以？其实是可以的。那么只要你懂得细胞自食力这个东西的话，你就能够帮助你身体去启动这个废物利用的循环。这样大家有没有讲到这边比较更加的清楚了？原来18672是帮助我们身体做环保的，原来18672呢是帮助我们的身体废物利用的，原来18672呢是让我们身体里面的一些排不去的毒素我们跟它重新的组装之后呢，
变成有用的东西，重新给身体去使用。那这个时候呢，如果你的自食力、细胞自食力能够启动上来的话，你的身体的很多的一些不好的现象啊，就有机会啊获得改善。这个就是关键所在。而且我告诉大家，因为大家还新嘛，因此呢，我们不会就是马上的哈，在癌症病人这个部分去推广。可是我告诉你，2年后、3年后哦，我将会在癌症的圈子呢，大力的推广18672。你懂为什么吗？因为我们需要大家帮忙。你们经过1、2年的时间，一直自己做家人做之后，你们明白之后呢，有大家的帮忙哦，我们就能够合力的推广到更加多人去了。为什么呢？因为哦，18672呢，它整个过程里面呢，牵涉到一个字叫做二，OK，帮我打出来，这个字叫二，好不好？不用怕它的，OK，不用怕它的二，OK，二。那么这个二这个东西啊，如果你懂得去 adjust 它，控制它，你懂得去运用它，你懂得去设定它的话，对不对？其实哦，连癌细胞都可以饿死掉，你说棒不棒呢？大家说对不对？这样好的一种东西，我们是不是大家一起来学习哦？让整个社会呢多一种养生的方式，多一种自然疗法哦，让更多的人来做选择嘛，对吗？这一轮的疫情来，我们知道了，其实生命哦是比什么都可贵，没有了生命什么都没有用。因此呢，我们呢始终啊有这样子的一个定位啊，当一个人紧急的时候，一定要去找医生，一定要去医院。可是，当一个人他很健康，或者是说，没有什么生命的危险，可能睡不着啦，可能这边胃痛啊，可能什么现象啊，那边不舒服啦，其实呢，都应该来学习养生。为什么？养生趁年轻，养生趁健康，越健康越应该要养生。那么很多人就问了，到底要怎么做呢？怎么做呢？哪里有神医？哇，谁谁谁很厉害，我去学，去学，去学。各位找了几十年，对吗？今天呢，大家终于找到答案了，因为这个细胞自食力不是我创的，我只是把它组合起来，根据几个模式结合了之后哦，跟大家去做分享，跟大家就是一起去做这样子的一个模式。真正的细胞自食力哦，是一位叫做大宇良田。两点啊，博士来自于日本的博士哦，他发明出来的，他研究出这个理论的。因此呢，人家问18672轻断食它到底安不安全？细胞自食到底安不安全？很简单，你如果那个人问安不安全的话，他就代表说，请他去怀疑这个诺贝尔奖的科学家他所发明的细胞自食到底安不安全？为什么呢？因为整个18672轻断食哦，它的过程4天里面哦，我们都是用啊，大宇良田博士哦，他的细胞自食的原理呢，来做基础跟大家分享的。因此，安全的角度哦，应该是大家不用那么去担忧跟考量的。你唯一要考量的，就是当下那个人适不适合。因为呢，整个过程里面呢，有些人已经做了的，他们就会明白，整个过程里面是在于加跟减，什么意思？减的意思，就在于怎么样通过饿呢，来让你的热量的摄取减少掉。那么呢，通过这个过程启动自食力，把你的那些肮脏的东西毒素给再循环利用。加的部分就在于什么呢？我们在八点、两点、八点，等下会讲的那个过程里面呢，加入一些通过食品得到的营养素。让你的身体能够借力的角度呢，更快达到你想要的那个样子或者是那个效果。因此呢，很多人都有这样子的一个 feedback，什么 feedback 呢？他跟我讲，Terry 很奇怪哦，以前哦，我每次做那个断食或者是说我减肥哦，减了哦，我不好看的嘞，我的皮肤绵绵的、软软的、松弛的，OK，整个人好像没有神样。像为什么我们做了18672啊？皮肤很结实，然后呢，有些黑斑还浅掉，整个人很好看，不会讲说好像没有神样子的。为什么呢？关键就在我们加的那个营养的部分跟减的部分做到恰到好处。我们已经把很多人的不方便啊，各种各样给考量进去了。各位只要通过18672的那个 package 基本上呢，你只要稍微的准备一点点的东西。
就够了，你不用讲说从早到晚哦，要煮这个煮那个，然后要这样要那样，不需要了，很简单的模式去做。而且啊，它只是第一次的时候哦，你会感觉不适应。一旦你做过一次之后啦，一旦你做过一次之后，你就会想说做第二次跟第三次了。我这边跟大家报告一下哈，我去年哦，9月啊，最巅峰的重量是79.6公斤，79.6公斤。你现在看我一下，今天的我74.3，下了5.3个kilo，然后重点是嘛，我很贪吃的，我很享受吃的，这个就为什么我打造了一个口号，不那么健康的食物嘛。我跟大家讲一下啊，你知道吗？现在我在跟你讲课，我今天只吃一餐呢，刚才4点多，你知道我吃什么吗？OK，只要身体健康，什么都可以吃嘛，对不对？我刚才吃啊咖喱鱼头，OK，很久没有吃了，一个多月啊，完全乍见新口没有吃。可是今天哈，跟自己讲，也要奖赏一下自己啦，要慰劳一下自己啦哈。今天哈，我就跟我的爱人讲，哎呀，今天就怎么讲啊，就是偷吃一下吧。刚才就打包了这个咖喱鱼头来去吃。那各位，我要传达什么信息呢？美食啊是很重要的，我们没有美食啊，人生就没有意思了，对吗？可是呢，我们一定要确保我们有健康的身体，那我们才有本钱哦，一直到老的去吃我们喜欢吃的食物哦，对不对？你们身边有没有你们的朋友跟你同样年纪的出道去？哦，这个我不可以吃，那个我不可以吃，我高血压，我胆固醇，我糖尿病，然后我要吃药，我要看医生，我吃的中药，各种各样的问题，对不对？各位。我们的目标是这样子的，我们的方向是，就是呢，在以为啊，我们不会叫你啊，这个不可以吃，那个不可以吃的，在以为我们跟你讲什么，你想吃什么你就吃吧。不过你要 pandai pandai，你要 smart smart，你要很厉害的哈，来去 control 去掌握你的身体，要懂得go stand 最后要懂得就是去前面，去前面去后面，你要懂得掌握，就是懂得进，懂得出，懂得进。懂得排，那么自然的你就会比一般人来得更有那个能力去享受这些美食了，好不好？这个就是18672的介绍。那么下来呢，阿妞，你帮我开 slide 一下。那么下来呢，我会通过 slide 哦，跟大家简单的再进一步的介绍整个18672轻断食。然后呢，我会跟你讲它的过程怎么去做啊。大家听一次不明白的没关系的，我们的老师们呢会在下来的这个每个礼拜哈、哦、晚上啊都会安排到时间，就是去讲这个18672轻断食，所以大家不用担心啊。那么这个今天的呢也会 record 下来，我们也会就是放到网上去。那么大家要去看回的话也没有问题，OK？好，来下一张，下一张，下一张。OK，来各位看看这一张美食的诱惑，你说重不重要？你看呢？我放了这些照片啊，各位，你放心，这些都是我最爱吃的，所以我放我爱吃的啊，这些不是乱放的，就是我特地放了我提醒我自己的，我顺便给大家也是做一个提醒的。你看一下那个罗蒂嘎呀一下加一个啊，Kopi Peng，你讲是不是啊？人生的一大享受呢？然后再来纳西人嘛，不用看。OK，我已经啊2个多月没有吃过纳西人了，每天都在想着的那一种。来第三个老鼠粉，沙包老鼠粉，打一个蛋在上面，你讲哦，是不是快乐似神仙呢？这些东西吃下去的时候是不是很和谐啊？再来我们的全民早餐 Roti Canai，你讲够力吗？再来米粉粿，米粉粿这个米粉粿下去哦，因为它里面有那个面筋嘛，对于肠胃是很伤的，你知道吗？年纪越大，吃米粉贵，那个负担就越大。他吃米粉贵哦，甚至哦会让一个人的免疫系统下降的。有机会跟你讲肠漏这样子的一个说法，然后再来沙包鸡饭，然后有猪肠粉，它的那个酱料啊，越甜越好吃嘛，对不对？我想请问大家，如果呢，我们不趁现在哦，把我们的身体给调好，给调理好，多5年多10年哦。这些食物哦，你是有的吃还是只是有的看而已呢？对不对？这个就是关键，为什么我们要去照顾健康的原因所在。
来下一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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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要帮我按下一张。来，你要下一张啊，下一张，有吗？可以吗？下一张，你要下一张，这张已经 OK 了，OK。各位，你这一边哦，你们记住这五个字就好，胰岛素阻抗，记住这个字就好。来，有听到的你可以打出来，然后你记录下来，胰岛素阻抗。那我给大家知道一下简单的解释啊。其实呢，胰岛素阻抗啊，它很简单的，不管一个人哦，他未必是有糖尿病的哦，没有糖尿病的人呢，也可能哦有胰岛素阻抗的问题。那么呢？胰岛素阻抗一旦在身体发生的话呢，通常有什么现象？脂肪肝呐，OK，脂肪肝，然后也可能会有糖尿病的问题咯。那么呢，会有三高咯，高血压啦，或者是胆固醇高的问题，荷尔蒙失调也可能，一些男人啊，前列腺的问题啊也可能，然后呢，心脏的负担哦也会加重。这些呢都是胰岛素阻抗啊，你通过食物吃来哦所引起的。那怎么做呢？研究显示，细胞自食呢能够减低或降低胰岛素阻抗的现象，它有这个能力来减少这方面的这个现象。因此，各位不管你有没有糖尿病，OK，为了健康着手呢，如果你来做18-672轻断食的话。为了就是确保身体不会有胰岛素的阻抗的现象，都是好事的。为什么我讲呢？你们有没有听过啊？有些人很瘦哦，可是脂肪肝很严重，有没有听过？脂肪肝不一定是胖的人的嘞，瘦的人搞不好更加的糟糕嘞。这个是为什么呢？胰岛素阻抗引起的。那怎么做？吃药吗？不用通过吃药的，通过18-672轻断食，你愿意常做就可以了。就有机会在胰岛素阻抗这边的部分呢，来让它减轻或缓解下来啊。好，下一张，你要帮我开下一张，next。好那么呢，还有一个重点，什么重点呢？我们往往吃了很多食物过后呢，因为胰岛素阻抗的问题，对不对？导致我们吃进去的食物它很难变成热量消耗掉。你吃进去的呢，尤其是碳水化合物的部分呢。大部分都会变成脂肪存起来，一旦变成脂肪，就很难把它给摆脱掉。因此呢，如果通过启动细胞自食的话，它就有可能能够帮助降低胰岛素阻抗，间接的就会让脂肪细胞不容易的去吸收热量，那么你就不容易变得越来就是越胖哦。OK，来下一张。下一张，看到吗？胰岛素阻抗，你看一下这个照片，那么腰围很大咯，血压高咯，胆固醇高咯，三酸甘油脂高咯，然后你看到吗？这些种种的现象，都是胰岛素阻抗所引起的，而且现在社会上的每10个人超过5个人以上都有胰岛素阻抗的问题。下一张，下一张。再来下一张，看到吗？女孩子也是一样。如果就算不只是食物长期坐着的，常常坐的人因为下半身阳气不足的也会面对这个现象，也会面对胰岛素阻抗的现象。因此呢，细胞自食是一个很好的健康的方式来。让这个现象减少，你看看这边有胰岛素阻抗的人有可能血管阻塞的问题、肝硬化的问题、血压上升的问题、血糖上升的问题、三酸甘油脂上升的问题。那么好的胆固醇下降，不好的胆固醇上升，然后呢，常常要小便，晚上常常要小便，白天也是常常要小便，然后呢，复胖的问题，心脏肥大。就叫做心脏肿大，走几步就喘，然后肺会积水，血栓就是中风的危险，
多囊性囊肿就是女人呢常常会有子宫肌瘤啦、水流啦、漏流的现象，呼吸困难，肺部和呼吸困难这些种种的症状呢，不是我讲的，是医生讲、科学家讲的，都跟胰岛素阻抗有关系。来，下一张，下一张，啊，那么呢，这些现象呢？那么基本上呢，其实如果当一个人哦，他愿意来学习18672之后呢，他都有机会啊，只要他不是性命危当下性命危险的啦，都能够啊通过这个饮食的方式，慢慢的获得改善。头痛啊，你们有没有发现有些人呢很喜欢吃糖的哦，他一甜的东西没有吃到啊，他就发脾气；甜的东西一没有吃到啊，他就发脾气。甜的东西没有吃到啊，他就会想有的没的；甜的东西一少吃啊，他就会哦脾气很暴躁。这些都是胰岛素阻抗的现象，各位是不知不觉哦一种阻抗的现象。然后呢，吃饱了哦，很快又饿的哦，这个更加的严重的胰岛素阻抗，甚至会严重到啊荷尔蒙啊失调。来，再来下来，还有一种什么呢？他讲的，我运动也不会瘦。啊，我呼吸都胖啊，这种也是胰岛素阻抗的现象。下一张，下一张，下一张。啊，各位来啊，你们哦，写这两个字出来，胰岛素跟升糖素，你们写出来，记录下来，很重要。胰岛素跟升糖素这两张我写出来，胰岛素跟升糖素，啊，还没有到，上去一下，上去一下。胰岛素跟升糖素啊，这两个 OK，胰岛素跟升糖素这两个字写出来，胰岛素、升糖素很重要。你们今天哦，一定要认识这两个字。你们今天一定要认识这两个字啊，胰岛素跟升糖素，胰岛素跟升糖素什么来的呢？各位，我们哦，要这样子想，我们要胰岛素少，我们要升糖素多。来，各位，写胰岛素要少，升糖素要多。嗯，这个是我们未来大家一起哦要达到的目标。我们要确保我们的身体呢，胰岛素要少，升糖素要多。我们要确保我们的胰岛素要少，升糖素要多。为什么呢？如果你的身体啊，胰岛素少，升糖素多的话呢，你的身体就会很健康。啊，为什么很多人的身体不健康？原因很简单，因为他的胰岛素多，然后呢，他的升糖素少。我们今天要跟他倒转，我们要做什么呢？我们要确保我们的胰岛素少，我们的升糖素多。那，啊，怎么做到呢？很简单，怎么做到？18672就能够做到了啊。通过去执行、去采用、去进行18672呢，你其实就一直在帮你的身体做什么？确保胰岛素少，升糖素多。你的身体如果哈常常都是升糖素多过胰岛素的啊，一定是健康的，各位，一定是健康的哦。我们因此呢，我们有一个目标，永远告诉自己，我们一定要升糖素高过胰岛素，那自然的身体就会比较健康了哈。下一章。下一章，啊，来，为什么呢？因为啊，如果呢，你的身体啊，是胰岛素多过升糖素的话，你就像这个人这样，每天都无精打采、软绵绵，OK，软绵绵的。如果你的身体是啊，胰岛素多过升糖素的话，就像这个照片这样，软绵绵的啊，软绵绵的。那如果假设，看下一章，看下一章啊，看下一章，来，下一章。Next，下一张啊，看到吗？如果你的身体是升糖素多过胰岛素的，你就像 Superman，你身体呢的精力哦，就啊上回上回上回上啊，OK，对，就这边啊。如果啊你的身体的胰岛素哦是低的，升糖素比较高的，你就像这张照片这样，Superman，Superman，Superman，为什么呢？因为啊，当你身体的升糖素高的时候呢，它很容易啊去启动你的脂肪燃烧，
把脂肪的热量哦转换成能量，这个很关键。这个就是为什么很多做了18672的人哦，你知道吗？我们最高的 record 哦，有10多 kilo，接近20个 kilo 嘞。啊，我正在整理着那个成绩啊，去 go through 啊，去看哦，我们第一场的那个选美赛的那个成绩，有人最高接近20公斤嘞，一轮的那一种嘞。当然，它是很重啦，100多 kilo 的那一个。那么，如果是说50、60 kilo 到70、80 kilo 的哈，4公斤到9公斤哦，也是有嘞，也是有嘞。各位，你看一下为什么呢？关键就是18672能够让你身体里面的升糖素高过胰岛素，然后再来，为什么18672里面呢？不管是男版或女版，都有男版的冻龄呢？因为男版的冻龄里面呢，它也是其中一个能够很好的去帮助我们的这个身体和脂肪燃烧的。那这边有人问了，如何知道个人的升糖素呢？很简单，你只要去观察自己的身体，观察自己的血压、自己的血糖。如果呢，你的身体是有血糖高的、有血压高的，或者是比较胖的。你的那个腰围除以身高超过0.53的，超过0.52的啦，超过0.52的哈，那基本上呢，通常你都会有胰岛素阻抗的问题。那么这个时候呢，一般上你的升糖素都是低的，胰岛素都是高的，这个是 logic 来的，很简单的，你就要看自己身体状况就好了。如果很容易累的，也是一样，升糖素都是比较低的。然后呢，晚上睡不好的呢，也可能是升糖素低的现象所引起的。那么怎么做？要让升糖素启动上来的话呢，升高的话呢，有一个很简单的方式大部分都能够进行的，就是使用18672轻断食。来，下一张，下一张，下一张。下一张，下一张，有在吗？下一张，有在。有在有在，培力。各位伙伴，大家请稍等一下，Mr. Perry 的线断线了，好，大家请稍等。OK，好，我回来了，不好意思，断线。我们继续啊，继续。不好意思，断线，断线。OK，可以吗？听得到吗？OK 吗？大家，可以可以，可听以得，吗？可以听得到。听得到吗？大家？OK 了啊，大家请稍等哈，Mr. Perry 的线又离开了，断线了。
各位请等等啊，稍等一下 Mr. Perry 的线断了，还没进来。大家稍等啊，稍等一下。大家不好意思，我回来了，抱歉抱歉，回来了回来了，刚才被外星人攻击了，现在正常啊，拍谢拍谢。好，我们继续。那么大家看看到这张照片，发明细胞自噬原理呢，这个理论的人呢，这位科学家呢，他就是大宇良典博士，他是来自于日本的大宇良典博士。那么呢，他的整个那个论述里面哦，他做的研究里面呢，他发现原来细胞啊里面呢有自己的机制呢，能够去资源回收的，能够去把一些垃圾啊给吞食掉，然后呢，重新的去组建，让这些废物啊又能够被使用。因此呢，他也把他整个这个论述啊发表到国际的。在这个论坛上呢，最终呢被诺贝尔奖啊的这些委员会呢审核之后，认为说这个是对人类的一大发现，因此呢，在2016年呢颁发了诺贝尔奖给大宇良典博士啊。好，下一张，下一张，下一张啊，二 ，OK， 二呢，如果从繁体字的意思讲呢，就是说。食我自己吃自己的意思，那当然不是把自己整个人吃掉，那么主要是呢细胞里面呢它有一个机制能够去把一些不要的物质啊给吞食掉，然后再进行内部的自行加工呢分解呢把它变成哦可以被用的东西，这个就是它哦很奇妙跟很美妙的地方。各位不用担心啊，其实啊，如果啦，我们下来的这半辈子啊，下半辈子，我们都懂得学会偶尔的通过饿啊，来让我们身体进行修复啦，是好事情的。你看我今天的标题，我讲什么？你多久没有为你的身体翻新了？不止都要翻新，每年过年你们都可能油漆啊，家里大扫除翻新，对吗？你的身体的细胞，你有没有帮它翻新呢？很简单，你用18672轻断食呢，把二的这个元素啊加在四天里面，就能够啊去启动到翻新的这种效用啊。来下一张，下一张，啊，再下一张，再下一张，再下，再下一张。OK， 看到吗，各位？你看到吗？那个圆，那个月亮啊，最左边那个月亮，第一个
其实呢，它就是我们细胞里面那个东西叫做致死体，它呢会去把你细胞里面的东西啊、哦、去吞掉，吞了过后呢，它再去啊、哦、产生身体要的东西出来。你讲我们的身体是不是很奇妙啊？真的呢，我当我再去学它、去了解它的时候啊，感觉身体非常的浩瀚，非常的很伟大，很奇妙，很特别哦。它竟然有这样。这样厉害的一个特质、哦、你看、啊、他这边讲什么细胞致死呢 autophagy、啊、是一种呢细胞内的分解代谢机制，在某些反应下呢，溶酶体会把细胞内变性受损老化失去功能的这些细胞呢，或者是细胞器啦或蛋白质啦或核酸、啊、把它们呢在大分子呢降解下来，然后呢来、哦、实现到细胞的保护、哦、跟细胞器、哦、重新能够废物利用。你讲那厉不厉害？真的很厉害呀、啊！下一张看到吗？2012年有一个报道哈，下面有写的通过细胞致死、啊、在老鼠身上进行这个研究发现、啊、致死可以防止癌症、神经退化性疾病、传染病、炎性疾病、老化、胰岛素阻抗。大家说这些问题是不是都是我们现在遇到的，包括传染病，现在 COVID-19 是不是传染病？因此啊，如果这段时间我们去做18672、啊、其实对我们身体的这个全方位免疫力的提升呢，也会有很大的帮助。来下一张啊，细胞致死它能够就是确保细胞不那么快的死亡，那么对癌症这个部分会有帮助，先天性免疫系统也有帮助，心肌病就是心脏的问题咯，老化啊、传染病啊、二型的糖尿病啊、脂肪肝啊、神经性的一些退化，比如关节炎之类的啦。那么通过细胞致死呢，很多的研究报道都讲说是有一定的帮助。来下一张，下一张啊，看到吗？啊，这个重点了，各位啊，这个重点。那么这些 slide 大家放心，你们我都给你们嘛，明天我会再发多一次。然后呢，下来的几张 slide 我明天可能也会发。你们看一下这个东西啊，它叫做脂肪细胞。那么脂肪细胞里面呢，有一个单壁哦，有一个桶哦，有一个水槽，它的名字叫做油滴。你们记录下来，这个名字叫油滴，它是一个桶来的，专门帮你收哦。在脂肪细胞里面专门帮你收油的，专门帮你收热量的。你吃的这些很不健康的食物或很高的热量呢，如果身体不能够转换成能量用掉啊，它就会储存在脂肪细胞里面的油滴，好不好？油滴啊，那听到的人帮我打出来，油滴油滴油滴，这个很重要，油滴啊。来下一张，那么呢，身体里面呢就有一个东西叫什么？致死体，就是这个致死啊。好，它呢如果一旦被启动的话，它将会、哦、去把你这些油滴里面的脂肪或热量、哦、给消耗掉。这个就是为什么有些人做了18672之后，虽然18672没有减肥药，虽然18672没有减肥的成分，为什么能够瘦下来呢？他们很多人做了18672瘦下来，不是因为减肥，不是因为吃了减肥药，吃了减肥成分，不是，是因为、啊、身体启动了细胞致死，达到全方位的健康，胰岛素阻抗可能获得改善，可能三高也有一些进步，同样的脂肪细胞的热量也被燃烧，因此脂肪细胞变小，一变小你的腰围就看到变小了，体重也跟着变小了，因此18672不是因为里面有原料给你减肥，各位千万不要搞错，18672是因为你的身体变得比较健康而瘦下来。有很多减肥产品瘦了身体未必健康，对不对？有很多减肥产品让你瘦，可是你身体未必会跟着健康，可是18672不一样，它先让你的身体健康，然后你才有瘦， OK， 先让身体健康你才看到瘦的结果，它不是因为要让你去瘦而瘦，是因为你身体变得比较健康了才看到这个瘦的感觉，瘦的效果、哦、来再来下一张，那么这张就不看了，下一张看到吗？当你在进行18672轻断食之后呢，左边就是本来的脂肪细胞比较大颗的，
那么呢，当你能够去启动细胞自食力之后呢，这个细胞自食力啊，它就会让脂肪细胞里面的自食体呢，活化起来，去燃烧，去启动啊，脂肪的这些热量呢，转换成能量去代谢掉。这个时候，你的脂肪细胞就会变小，你的人就会看到瘦下来了。你说棒不棒呢？下一张。啊，我们做18672轻断食，我们有减跟加，减什么呢？我们减热量，我们减毒素，我们减脂肪，我们减不适，我们减淤堵。那我们加什么呢？我们在18672四天里面，每天三个时段，早上8点，下午2点跟晚上8点，我们加营养，我们加代谢，我们加修复，我们加防御，我们加活力啊，这个就是18672它的宗旨跟目的了。那么呢，当你采用过后呢，通过4天的时间呢，你就有机会启动你的自愈力，启动你的细胞自食力，减缓胰岛素阻抗，通经活络，减少淤堵，燃烧脂肪，改善哦腰围身高值啊。OK， 就是说你的那个堵栏呢、啊，就有机会变得小下去喽。下一张。什么是18672？各位，什么是18672？首先，18的意思就是呢，从早上的8点到下午的2点，6个小时；下午的2点到晚上的8点，6个小时；然后晚上的8点到第二天到凌晨第二天的2点呢，6个小时。3个6个小时加起来就是18个小时。为什么呢？因为早上的8点、2点。8点呢，你吃的食物是根据我们搭配的食物去吃的，你这个时间你跟着吃的话呢，你就有机会啊，让你的身体在晚上的8点到第二天的2点呢启动细胞自食。这个就是为什么18的来源。然后什么是6呢？6的意思就是指呢每6个小时进食一次，早上8点到下午2点6个小时，下午2点到晚上8点6个小时。像72怎么来呢？因为每天的一个cycle啊，从早上的8点到凌晨的2点呢是18个小时。那么你看一下，18个小时乘以4天是多少小时？72个小时。因此呢，我们这个轻断食的方法叫做18672，好不好？因此呢，我们这一个断食啊，轻断食的方法呢，它叫做18672。那大家看看呢，它进食的时间呢？你有3个时段，一个就是在早上的8点，第二个时段就是下午的2点，第三个时段呢就是晚上的8点。有人问可不可以早上7点、下午1点、晚上7点 ？OK， 没有问题。可是呢，如果是要早上9点、下午3点、晚上9点，就不能够了。首选是8、28，8点、2点、8点。第二个选择是7点，7点。1点跟7点 ，OK， 那是第二个选择。可是我们鼓励大家，如果安排得到的话，最好是828，因为828是目前我们掌握到最理想的生理时钟。如果大家用828是目前以18672的角度来看的话，是最理想的一个时间段了哈。我再重复一下，为什么我们有18672呢？18的意思就是从早上的8点。到第二天的2点加到来是18个小时。然后呢，为什么有6呢？6是指每6个小时吃一次，早上的8点到下午2点6个小时，下午2点到晚上8点是6个小时。因此呢，6的意思是6个小时吃一次。什么是72呢？72是指18个小时乘以4天就是72。因此呢，我们就把它命名为18672轻断食啊。来下一张。那各位，我们来看一下哈，什么人不适合进行18672 ？OK， 什么人不适合进行18672？首先第一个，病重，比如讲现在已经很严重了，他生命随时有危险的，那当然就不鼓励，就不适合做18672了。那么下来癌症患者，那么癌症患者呢，如果假设你找到老师帮忙。
找到老师就是配合的话，对不对？给予这个从旁的指导哈，他了解了那个病人的一些状况啊，在做着什么治疗，吃着什么药啊，是可以去安排的。当然必须要有指导了 ，OK？ 因为为什么呢？18672本来就适合癌症患者的，只是说他可能当时有做一些治疗啊，有吃着药的话，对不对？需要特别的去关注，那么安排就能够进行了哈。然后再来，有些人哦，胃是不可以饿到的。如果是完全胃不可以饿到的，就不能够做了，因为整个过程必须要靠一些时间段的饿嘛。然后再来，严重的胃病者也不适合做了啊。然后再来，过敏体质，比如讲吃到某个东西啊，比方吃到虾啦，吃到一些可能是花粉啊或花生啊，就会有过敏现象的，那么可能就要跟老师沟通一下，或者群组去问，我们了解情况之后做判断。那如果我们觉得说你是属于就是比较小个案的，那么就没有问题了。如果是比较很敏感到非常的敏感的，那就不适合了哈。再来，肾脏病患者就不适合，那这个是因为他身体的那个代谢啊，已经无法正常的代谢了，那么如果进行的话可能会有负担，因此呢肾脏病患者是不适合的，这个是 common sense 啦， standard 的标准啊。再来，皮肤病患者，比如讲啊，有牛皮癣啊，有湿疹啊之类的，其实也不是说完全不能够做，你需要把你的一些病情啊，或者是状况呢，在群组呢跟老师讲，我们判断之后看你的历史，你的过程里面再来做决定啊，是否可以做啊。再来，艾滋病患者，那么这个是肯定不能够做了啊。精神病患者也不能够做，为什么呢？精神病患者哈，如果在做的话呢，由于啊糖分是不能够吃的，要尽可能减少。那么一旦糖分不够啊，他精神病的状况会更加的糟糕，因此呢不适合做。然后再来，严重低血糖者，天生哈很容易低血糖的，也不适合做。然后呢，贫血或者是地中海的，需要把情况告诉老师，我们再做判断。那如果是轻微的，或者是已经没有什么问题的哈，我们会教育怎么样来做试验性的，可能试一天，一点感觉不错就试两天，这样子一个模式呢来去运作。再来，红斑性狼疮，就是这个 SLD 啊，自体免疫系统的问题的，基本上呢这个一般是不鼓励做的。那如果真的要做的话呢，也是一样要问老师，要把情况告诉老师，我们研究之后才来做判断敢不敢。然后再来，你本来准备做的，那么谁知道刚刚好啊，那遇到月事来。那一般上呢，其实不止18672，什么东西都好呢，如果你每次月事来哈，都是会比较辛苦的。又或者月事来的时候啊，稍微吃热一点，稍微吃凉一点呢、都会影响到月事的话呢，都是不鼓励做的，你就等月事来完过后才做了哈。过后来吃个抗生素的，可能刚好有个人呢他细菌感染啊，脚啊，身体或某个地方医生配了两个礼拜的抗生素的话呢，不能够干扰这个抗生素，就不鼓励做，就等吃完过后才来做。第十五个，孕妇啦，正在喂着母奶的也不鼓励做，因为这个时候的话不要有太多的干扰嘛，如果你是母乳的话，就等母乳完了之后才来去进行了。再来16，这肯定是一定不能够做得了，心脏衰竭，就是所谓心脏肿大、心律不齐的，这些人呢很危险的，他分分钟一口气就拜拜了的，所以呢不鼓励做，他必须要去求医啊。那么如果医生治疗过后恢复到比较稳定的话呢，再来给我们看资料，给我们看一些报告啊，我们才来看是否适合的话，其实做是理想的啦。再来17，手术前后两个月就不要做，不管任何手术了都不要去做。然后再来18是讲什么呢？第一型糖尿病，就是天生的糖尿病，它这样子讲，他如果要做是怎么说呢，就要密切的观察，因为他每天都要打胰岛素嘛，他已经不会自己生产胰岛素了，这是天生的。那如果掌握的不好，他就会血糖低嘛。那如果假设他真的要做的话，其实也不是说不能够，必须要跟老师讲，然后要密切的留意，我们要知道他每天打几次，然后每次打是打几个 unit 的那个胰岛素，来
就是密切的 monitor、哦、就能够进行了。如果没有 monitor 的话就不鼓励啊。然后再来已经塞了两条血管都 90%、80%， 第三条已经 50% 的，这种都不鼓励。为什么呢？不是18672的问题，因为刚好如果你叫他做，他已经是很危险了，搞不好就是几个小时后、一天后可能会离开的。你一叫他做的话，timing不对，哦吼，就糟糕了，对吗？因此呢，急诊啊都不能够。记得18672轻断食是一种养生来的哈，不是拿来做急诊的哈。你会问什么叫急诊呢？很简单，一个人在路上给人家打劫，然后插了一刀，流很多血，赶快去医院。这个时候流很多血不可以养生的，一定要赶快去医院，让大家明白了哈。再来第二神就是不相信的人啊，哎呦你讲到这样好啊，卖花占花香是吗？全部你们讲完的啦，有这样好呢？如果是怀疑的人，他不相信的人，对不对？那么我们就没缘分嘛，就算了，就没有关系。要做的人还是很多的，你就不要勉强他做啊。等到将来有一天他觉得他喜欢，他想要做才来做，千万不要勉强啊，随缘。21，如果有在吃这血糖药啦、高血压药啦、血清药的呢，其实呢都能够做的，只是说呢，我们这边特别的这些，你要咨询营养师，因为我们可以通过你吃的这些分量哦，看到怎么帮你做搭配，稍微特别的留意，其实是更好的，更应该做的 ，OK？ 然后再来第22个，所有70岁以上的，因为年纪的关系，我们就不鼓励做咯。如果家里有老人家，他们很想做的，也是一样，来咨询营养师。每一个群组都有营养师，那么我们尽力的去回答，你们就填那个资料上来回答。那当然，因为我们太多群组了，那么我们尽我们的努力去回答。如果有时候回答的慢，请大家包容一下，不好意思啊，我们会努力的，就是尽快的回答。那如果呢，回答的慢，请大家包容啊。那么接种疫苗可以吗？如果你是准备要接种疫苗的话呢，在之前可以啊，没有问题啊，在之前可以 ，OK。那么可是如果接种了疫苗过后啊，一个月里面就不要进行 ，OK。如果你还没有接种疫苗的啦，那么当然啦，如果明天后天就接种疫苗，那你 就不要做嘛，对不对？那如果打个比方，你的疫苗是两个礼拜后、三个礼拜后的 ，no problem， 可以做，可以进行，而且是更加理想的，更好，对你会更加好。可是呢，如果是接种了疫苗，对吗？一个月里面不要做，一个月里面不要做，我们不要去干扰它，我们不要去干扰它，一个月里面不要做，我重复啊。如果假设你的疫苗是两个礼拜后、三个礼拜后的那个日期 appointment 的 ，no problem 可以做。可是呢，当你打了第一剂过后啊，就不要做了啊。你的意思就是包括打了要把第二剂算在内啊，第二剂算在内的一个月里面不要做。打个比方，你打了打了第一剂，两个礼拜后打第二剂是吗？意思就是一个月两个礼拜不要做咯，一个月两个礼拜后你才做，好不好？我们不要去干扰到那个疫苗啊。好，下一张，下一张，再开回前一张下，开回前一张下，这边有几个原则哈，如何进行18672轻断食呢？首先，你一定要根据18672轻断食的时间表，等一下你会看到咯。然后第二个，整个过程里面很多人会问的，老师，我可不可以就是吃这个？我可不可以吃那个？我可不可以就是打包面来吃？我可不可以蒸肉来吃？我可不可以吃这个什么什么那个什么？各位，什么都可以吃。如果你想要最好的效果，你就严格的遵守。那如果你不想很好的效果，你什么都可以吃，就是这样子。那如果你要很好的效果的话，你就要严格的根据我们的时间表。万一很饿的话，我们会给你一些食物，你可以偷吃我们讲的食物，我们以外的你就不要吃了，好不好？重点是身体是你的嘛，如果你想要达到最佳的效果，你就严格的进行，越严格效果越好。白粥可以吃吗？白粥不可以吃，可是小米粥呢，我们会跟你讲时段你可以吃，白粥不可以。如果你吃白粥哈，你可能就会浪费掉，就会白白浪费掉你的那个饿的过程，你就会浪费掉你这四天的过程了。为什么呢？白粥比白饭更加惨，
白粥比白饭的热量更加高，很多人不明白啊，我生病啊，我吃清淡一点，我吃白粥，其实更加的惨。为什么呢？热量比饭更加的高啊，这个就变成如果有些人不是很理解的话，就可以多一点哦，来上我们的每天晚上啊老师教的 Zoom 的课程，你随便进去哦，听久了，在饮食的这一块营养呢，你就会越来越明白了哦。来，再来。过程中呢，一定要少换油。有人问，我可以吃面包吗？我可以吃蛋糕吗？我可以吃饼干吗？如果你要有成绩，要有很好的效果，就不可以吃。如果你是不要成绩不要很好的，你就可以吃了。为什么呢？因为这些面包啦、蛋糕啦、饼干呢，它里面除了有油之外，不好的油，它还有那些反式脂肪，是 very no good 的。因此呢，少油、少换油、少糖、少盐，这个是必须的哈。然后另外一个关键，如果做得到最好，你这四天里面哦，喝水一定要超过3000克里特，一定要超过3000克里特。而且我发现呢，有些人呢、哦、喝水喝到4000克里特啊，效果更加好，效果也更加好。那么有人问 blend out 可以吗 ？blend out 可以 ，OK，blend out 可以。因为等下我会给你一些食物的例子哦，你将会看到哪些可以吃，哪些不可以吃啊。然后再来。其实最关键是第一天是很难克服的。因此呢，我们为什么会讲说要有减食，然后正式进行跟复食呢？我们看下一章，大家看到吗？我们呢在做18672的前4天哦，前四天呢，我们就通知大家开始来减少食物的温量。减食的期间呢，基本上啊，你要吃面、吃饭、吃肉还是可以的。不过呢，尽可能呢、啊，慢慢的减少。因为如果你前面四天呢、啊，开始先做 preparation 准备啊，减少的话呢，你的食物量减少啊，你开始第五天就是开始做那个18672的轻断食的时候，你不会那么的辛苦，你比较容易哦啊，就是经过这个过程。因此呢，减食的意思就是，不是说你完全要吃到根据那个轻断食那四天，不是。你可以哈、哦，米饭面还是可以吃，肉还是可以吃。当然，谁吃的越清淡，吃的分量慢慢的减少是最理想的哦。第一天开始减食，你可能减5%，第二天减10%，第三天减20%，第四天呢、哦、减60%。那么你第五天你就升档了，你就轻松了啊、哦。来，还有你在减食的过程呢、啊，一定要确保一个动作，什么动作？不可以吃宵夜。泡麦肉都不可以，这四天里面呢、哦，你麦肉完全不可以动，然后你不可以讲说去拿那个饼干蒸麦肉，更加不可以动，动的话就是前功尽废了。来，再来下一张，啊，这边看到吗？我们已经配好给你了。早上8点呢，就是你可能7:50到8:15，你可以慢慢的哈，泡那个喜乐宝。加上那个 balance 跟一加果油，然后就喝咯。喝完过后呢，你就吃一条那个银叉干，什么颜色都没有关系，可以调乱，什么颜色都可以。然后呢，你就泡什么？你就泡这个冻柠，然后呢，在8:15之前慢慢喝完咯。有人问，戈壁果松可以吗？戈壁果松可以，3+1不可以啊。戈壁果松没有糖，没有炼奶是可以的 ，OK 是可以的。可是不能够就是加糖啊，不能够加炼奶。那么这个是什么原则呢？你长期有喝咖啡的就可以。如果没有喝咖啡的人呢、啊，你这个4天完全不可以动咖啡 ，OK？ 要不然呢、哦，你会因为你不适应咖啡因嘛，等下你就会感觉很不舒服的感觉。因此，有长期喝咖啡的人可以喝咖啡，不要加糖，不要加炼奶。不过没有喝咖啡的人，完全不要加咖啡啊。之后呢，来到下午的2点，你就喝一包喜乐宝，加一个杯能量，就是 balance。过后呢，吃一条银架干，之后呢，再泡冻柠啊，泡冻柠，然后你慢慢喝，大概就是15分钟，慢慢喝完它咯。你要一口喝完也是可以。然后到晚上8点，然后你就看到了，就比较少了，一包喜乐宝，你可以跟油搭配一起摇均匀，然后呢，就来喝这个银架干。有人就问8点到2点，我可不可以把那个喜乐宝哈跟冻柠加在一起呢？不鼓励，我们的目的要你分开。喜乐宝250 ml， 冻柠250 ml， 因为如果你加在一起哦，你就两个加在一起只喝一杯250 ml， 水太少了。
我们要你喝500 ml 以上，所以你要分开啊。那么刚才有人问什么？有人问可以加硬加果油吗？可以，你看到吗？你可以把硬加果油直接加在 cell floor 的部分。那么有人问硬加它可以 mix 吗？那么如果假设你是要马上喝完的话，你是可以 mix 的 ，OK？ 因为硬加盖呢打开之后不能够在空气太久，它有外面有一层膜保护着那个抑菌的，确保胃酸哦不会伤害它进入小肠嘛。因此，如果你硬加盖是 mix 就是烧锅的话，可以一 mix 一倒进去摇了哈，就马上喝，不要放在空气中给它氧化了 ，OK？ 下一张啊，再来。这个是时间的，各位你们可以做记录，明天我会再发到个群组去。6月15号开始做准备，做什么准备？减食。你的减食的意思就是啊，硬加果油可以多加几包吗？可以 ，very good。只要你是适应了的，可以加多几包。其实加多几包效果更加好，因为我们必须要照顾到大众市场，有些人是第一次做嘛，因此我们刚才的时间表的这些啊油啊，它是一个比较标准的适合大众的。那如果你本身适应了的话，加多一点其实效果是更加的理想的、啊、来减食从几号开始，各位做记录一下，然后可能就写下来6月15号开始啊，我也会跟住大家一起6月15号一起啊。这边就问了，如果两样产品加起来500ml 呢 ？OK， 如果你两个产品加起来500ml 就可以。OK， 我们的 concern 就是水分。如果你可以两样加起来，你是500ml。OK， no problem。OK， no problem 啊 ，no problem 啊。OK， 两样加起来就是冻龄跟效果可以加，可是原则是要500ml， 要500ml 啊。如果是250ml 加两个，不鼓励，因为水分不够。你要因为这些都是抗氧化剂哦。它需要你很多的水分，对不对？提供身体 hydrogen 会帮助你去 neutralize 这个free radical 自由基嘛。因此你必须要跟产品搭配、哦、给它那个给力它足够。然后大家看看呢，15号16号17号18号我们减食啊，我会陪大家 OK， 我陪大家一起、哦、来减食，平时吃多的减少下来，平时很油腻的尽量减少，不可以宵夜，十点过后不可以啊。然后硬加果油可以加到多少 ml 啊？不需要50 ml 啦，硬加果油哈、啊，一次的话哈、啊，你一天哦、啊，其实啊，25个 ml 到30个 ml 其实是很足够的。那些就是要喝多的人，不用多的 ，OK？ 因为你的身体啊，你这次你不是做肝胆排毒嘛？我们是通过去启动细胞自噬力，因此呢，如果你要多就好了，25到30啊，已经是 very good 了 ，very good 了，没有。吃过乙威产品的人可以直接进行18672吗？可以，没有问题。它最大的关键就在于你要引导他，跟他分享哦，教他呢。15号就要开始减食，15号就要开始减食。那么19号开始的时候呢，他就比较容易过这一个过程哦。各位，我们很多的人呢、哦，上一轮3月多都是没有试做过或没有吃过乙威产品的，都是 OK 的，没有问题的。大家永远记得、啊。你吃的乙威产品啊，都是食品来的，都是食品来的，都是食品来的。只是呢，我们把它弄到比较方便的哦。五点有什么 particular 的那个 sequence 吗？没有，不用 sequence。OK， 来各位，我们的都是食品，你怎样调乱都好啊，都没有事情的。你先喝冻龄和酵波也可以，先喝酵波和冻龄都没有问题，不用担心。sequence 错了也不用担心啊，警察不会抓的 ，no problem， 不用担心啊，不用担心啊 ，OK。那么这边也有问啊 ，white coffee 不饮万可以吗？不能够，不能够，为什么呢？不饮万虽然讲它没有糖，可是它还是有 creamer 是 trans fat，creamer 是 trans fat， 反式脂肪，因此呢，而且它里面也有饱和脂肪酸，所以不饮万也是不能够，你只能够喝再杯，就是叫什么，就是纯的那个。dripping 的 coffee 就 OK 了。那当然呢，如果你已经是上瘾了的，你点不是真的要喝的话，我只能够讲说你可以偷喝 OK 吗？你可以偷喝啊，你可以偷喝。那么下来有人问有人问的是饿了可以直接泡下坡来喝吗？ OK， 那么如果你饿的话，一包不足够的话，对不对？你可以在两点那个时段哦，你可以多泡一包下坡来喝 OK 的， no problem。目前我们配给大家你看到的这个图片里面的三餐啊，早餐午餐晚餐呢，
他的 total calorie 哦，大概是在600个 kilocalorie 左右，600个 kilocalorie 我写出来啊，大概是在600 kilocalorie plus plus， OK。可是呢，一般的人哦，一天大概是1800 kilocalorie 左右。所以你看呢，你一天需要多少？1200。所以这个是很重要的哈。然后再来，再来，有人问可以喝茶吗？那基本上如果你是喝端茶 ，OK， 没有问题，可以喝茶。那可以喝金生地吗？如果是你喝惯的，你可以喝，没有问题。只要是喝惯的哈，水啊、茶的东西 ，OK， 没有问题。Coffee 也是没有糖、没有炼奶的，喝惯的都没有问题，都可以继续。然后再来，排完毒胃口越来越好呢？排完毒越来越好的关键就是哈，因为他身体的胰岛素阻抗呢很糟糕，是很严重的那一种。那么呢，他必须要安排第二次、第三次、第四次。如他没有办法通过一次就把他10年、20年的那个胰岛素阻抗的问题给解决掉的哦，因为他毕竟不是药物来的，他是自然疗法。因此呢，你需要进行第二次、进行第三次、进行第四次。像我这样呢，我从去年开始到现在我都不懂我进行多少次了。为什么呢？因为它是一种你到老都可以去进行的健康方式来的。它不是说今天做完了guarantee 一辈子的那种，各位没有的，没有这样子的事情的。请问今天冲好凉，明天要冲凉吗？不能够啊，明天还是要冲凉的嘛。为什么今天吃了饭明天就饿的呢？那个饭我们不是上瘾，不是依赖的。各位，我们这个1867它是一种模式，一种方法，让你能够有偶尔的想要的时候就能够拿出来去用，来调理来调整我们的身体来再来还有吗？可不可以喝牛初乳？可能算。那如果你是喝惯了的，又没有那个什么没有糖分的 ，OK， 没有问题，可以喝。然后再来55 kg 一天需要多少水分？你乘40咯。所以如果乘40的话，一天最少要2200 liter 咯，2200 ml 2.2 liter 最少乘40了一公斤乘40。那么有慢性病患者要照吃吗？照吃，药可以照吃 ，OK， 药可以照吃啊，要照吃。那么2个月前做了切除一颗肾脏这个就不鼓励了。切除肾脏的话呢，因为虽然讲已经过了2个月，那么它的水分不能够喝这么多嘛，而且我们不知道它另外一个肾脏到底它的功能怎么样，因此这个类型Shelly不鼓励。除非你可能可以在群组把他详细的一些报告传给老师看看，我们再做判断一下，看是否他的那个恢复的状况是适合的来再来做1867不能够上大号 ,OK, 大约有 3000ml, 正常的像我也是一样，我平时大便都是很顺畅的，都是很容易的。像为什么我做1867的时候，我也是大便会比较少，甚至有时候没有大到呢？很简单，我们平时吃的东西都是比较粗的有面有饭有肉。你想象你的这个大肠、直肠它习惯了这些粗食来推动，突然间你全部喝饮料，你身体突然间适应不到没有粗食，肯定的，你的那个蠕动它就会不够力，当不够力呢，就会面对这个便秘的现象。不过呢，不用担心，你不管找，你就是找专科的这些营养师都好都是一样的答案的。因为每个人的直肠蠕动因为食物的改变而转换，没有关系。你过了过后呢，再去吃一些粗粮它就会恢复正常了的。那么不代表你那几天没有上厕所，不代表毒素没有排，因为1867呢是废物利用 ，OK， 废物利用。那么呢，在整个过程里面你的那个新陈代谢还是会被启动了，所以不用担心 ，OK。那么水一样，继续就是多喝，继续多喝啊。然后再来，可以吃医生开的药吗 ？OK， 没有问题。除了化疗的药，那么或者是抗生素或者一些急诊的药那么就不鼓励做了，就不能够。如果你讲高血压的药啦、糖尿病的药啦这些没有问题，你可以就是在吃了喝了过后或者是医生跟你讲空腹吃的，你就吃了药过后隔了半个小时你才吃咯。这些这些超级食物，打个比方，你可以7:30先吃药，然后8点呢才开始喝喜乐宝或者是冬柠咯。再来，1867要运动了，和
味道啊，跟平时啊重，属于什么原因？这是可能的，因为你的汗腺哦会被激活，那么呢你啊我们的身体啊其中一个部分是通过汗液啊来把一些重金属啦、或者是酸性体质啊水解过后呢给排出来。那如果你身体的血液是比较酸性的，那么你的淋巴可能是有阻塞的现象，你又加上运动的话呢，那个汗的味道啊会转变啊，是一个好的现象。那么你就要在这方面趁胜追击加强了。那么我们也鼓励大家，因此呢从15号开始到26号，我们会有老师和每天早上来带动大家做一些轻量的运动。我们鼓励大家在这个过程里面做运动，效果会更加的好啊。再来，可以吃水果吗？水果呢，等一下你会看到可以。我们鼓励的是那个青苹果跟瓜娃，是凡石榴这两种。那么西瓜啦、木瓜啦、芒果啦，那些是不能够动的。再来，6月15号进入轻断食12天可以吗？不鼓励啊，我们不鼓励啊。如果你已经做过的，你可以做8天 ，OK， 可以直接做8天。不鼓励12天啊，我们鼓励的是啊，你顶多是8天。我们而且呢，最好是4天啊。那么你做完4天，休息三个星期过后，又再开始第二个4天。那么你做了两次适应过后，第三次直接做8天 ，OK， 可是不要去做12天 ，OK， 不需要做12天。其实你做4天哦，第二天跟第三天呢，你已经能够启动细胞自食率了。而且我告诉大家，第二天哦，这下半天哦，如果你饿到很辛苦的话呢，你的身体的这个我们英文叫做growth hormone 生长激素啊，身体里面的哈也会被启动起来，是非常棒的。各位，4天其实是够的。再来，可以进行一个月都1867吗？不能够 ，OK， 四天啊，整个筛个是12天嘛，对吗？那么你顶多哈，你一个月只可以进行两次 ，OK， 就是前面的12天，后面的12天，你不可以讲说一整个月啊，怎么讲啊？就是每天都是18672是不能够的，你必须要把减食跟复食加起来，总共12天呢，来做一个筛个，那就 OK。请问有吃着固定中药的话需要隔开吗？那隔开半个小时，如果你的中药是那种长期性的，那就 OK， 隔开半个小时。那再来，在轻断食可以喝茶跟咖啡吗？如果你是长期有喝茶或咖啡的，只要你有加糖加炼奶就可以喝。然后再来，可以喝无糖的谷粮吗？如果你很饿的话，可以在两点的这个部分加进去里面。再来，如果50kg 喝3L水会太多吗？不会，3L是属于所有的人啊，不管你瘦或胖都是好的，3L不会过分 ，OK。除非你是肾脏有问题，肾脏有问题就不能够玩。如果肾脏有问题 ，OK。请问怎么算喝水量呢？很简单，你把你的肌肉乘40就可以了。如果你是50kg， 你乘40就2L咯。如果你是60kg，乘4就2.4L咯。乘40 ，OK。再来，可以进行30天的18672吗？我刚才已经讲了，你如果从断食啊、减食到复食啊、减食轻断食到复食，总共12天，一个筛个是12天 ，OK。然后你就开始进行第二个 ，OK。你不可以每天都轻断食，不能够啊，这个很重要。第三个 ，I'm stroke and under HPP medication can 18672 ，OK， 可以。如果呢，你目前的这个状况是在恢复的状况，你可以把你的一些报告给老师看，老师评估之后呢，会告诉你。一般上啊，如果你的已经是往复原的状况的话，你没有淤血了啦，比如讲有些是脑中风嘛，已经清除淤血的话，是可以的 ，OK， 是可以的。不过最重要还是跟老师确认一下，你在群组里面可以发问题啊。再来请问18672的3L水是加入代餐吗？对，有加入代餐，有加入效果，有计算呢。你一天超过3000L啊，是有把你餐效果、餐那个冻龄啊加在里面的。OK， 是有加在里面的哈，有加在里面的，放心，是有加在里面的，放心。再来，可以一把白药吗？
papaya cannot, OK, papaya cannot, 为什么呢？因为它的那个多少就是果糖哦，会高，那么你整个过程里面会浪费掉。当然有些人讲，我不吃papaya哦，我就不能够大便哦，没有关系，你宁愿这四天不要大便哦，你要把18672给做完，因为你这四天是辛苦，可是四天过后你会享受到它的美好吗？因此忍耐一下四天，然后再来做轻断食啊，期间没有做运动可以吗？啊，没有做运动是 OK 的，没有问题可以的。当然有做是更加理想啊，不做的话 OK normal 没有事情啊。啊，当然如果可以的话做一些拉筋啊哈。Cell broth in shower mix with warm water right？ 对 ，mix with warm water 是 correct 的。那么如果两个一起啊 ，cell broth and in shower mix together 啊 ，make sure at least 啊就是500 ml 的 water OK， at least 500 ml 的 water 啊。啊，可以分享喝水的正确方式吗？因为平时少喝水，水的温度基本上室温的水就可以了。那么大概是37到38度我就 OK。那么只要哈常常喝水，那么每次喝的时候不要大口的灌，少喝多次，少喝多次那就 OK 了哈。那体重如果是体重乘 kg 啊，对啊，新华写出来了，乘40对的。然后呢，请问在做18672四天里没有感觉到饿是对的吗？那就代表说哈，你平时的那个进食哈都是属于比较小量的，而且呢你的那个胰岛素阻抗的现象不大，那么恭喜你哦，你有很健康的体质，有很不错的体质咯。那你做18672的目的就是把你现在这么好的体质给maintain下去，你这种现象是很难得的，所以你继续的maintain下去咯。请问几岁开始可以做18672呢？基本上12岁以上就能够做，12岁以上就能够做。那当然我们鼓励18岁以上了。如果12岁到18岁是因为过胖的吃肥的呢，那你就鼓励做了。那如果是运动很多的很健康的，其实是不怎么需要做了。当然如果你是要给孩子培养饮食习惯，12岁开始就能够做了。再来cell broth 的话可以加燕麦吗？如果你是很饿到忍不住的话，你可以加燕麦的 ，OK。最好是在两点那餐去加哈，两点那餐。If normal time already 啊 ，drink 4 to 6 liter or more 啊 ，need to increase or not？ 不需要 ，OK。4 to 6 is good enough，OK、okay?。4 to 6 is good enough，no need to increase 啊。再来，晚上喝排毒产品吗？不需要排毒了，不需要再去喝排毒产品了。除非你是长期依赖哦那些 fiber 型的排毒产品来大便的 ，OK。那么如果你是依赖这一种的话，对不对？那就没办法咯，你就要继续喝咯。如果你不是依赖的，不需要靠那个排毒的那个产品来大便的话，你可以不用喝的。然后再来，如果做到第二、第四天，做到第三、第四天才会出现饥饿感呢，代表哈你的那个细胞自食力呢，因为那个叫什么？那个胰岛素阻抗的现象哦，它比较迟钝，到第三天哦，神经线的反应哦才被启动哦，才让你哈、哦、感觉到这个饿的这个现象，所以你必须要坚持继续下去咯。这个代表就是说，在下丘脑跟人体的那个饥饿的那个反应现象那边哦，它出现了一些 loss connection 的现象，是正常的，没事情的，你只要继续就 OK 了。6月15号开始18670，如果在6月9号就要打第一针疫苗，可以参加吗？不能够了 ，OK， 就不能够参加了哈。Engine 不能够参加了哈。来，做18672第四天来月经可以继续吗？就不继续了。你有前面三天就 OK 了，你第四天你就停掉，然后你就开始复食了。等到你月经来完之后，对不对？你又再重新去开始，又来重新开始啊。常常都有人遇到这个现象了，正常的啊。来，再来，早上喝喜乐宝加油。晚餐喜乐宝加油，吃一餐正餐够营养吗？很够的，你不用担心。细胞自食哈，加上我们这些喜乐宝啦、油啦，我告诉你，比你吃大鱼大肉来的更加的健康，更加的营养足够的那种。你不要去低估身体哦的废物利用，你身体里面有太多的这些 spare part 这些好料哦，只要你能够启动细胞自食的话，是比什么营养都来的更加营养，所以不用担心。啊，冻龄会让血糖高吗？冻龄里面、哦、其实你知道吗？每一包的那个冻龄啊，你看到的每一包 10g 啊，那冻龄啊，果糖的部分呢、哦，只有1g 左右，1g 左右。我想请问大家，你知道吗？一瓶的 Coca-Cola 哈、哦，32g 的那个糖，很多人都喝。这个冻龄啊，一条10g 啊、哦，加上你泡250ml 的那个水，只有1g 的那个糖，而且是果糖，不是白糖。
不用担心，你所吃到的甜味呢，你感觉比较甜呢，不是因为这些果糖或白糖引起的，是因为里面有那个罗汉果酵素，它会有增加甜度。可是罗汉果酵素啊是零卡路里的，它不会增加血糖的，因此糖尿病的人也可以吃。饿的话可以加山药粉吗？如果你一路来哈都有吃山药的话 ，OK， 你可以加。我再来 ，Injaga 跟 Cell Pro 可以 blend 一起吗？可以 blend 一起。最少要500 ml 的水啊，请问18672配合喜乐宝冻龄，这些有次序吗？没有次序，你可以不要乱，怎样乱都可以，没有关系，次序可以不用跟住的哈。再来，体重 40g， 女性55岁可以做18672吗？不适合，因为这个如果体重40g 55岁啊，它是属于严重的 underweight 了。那么他必须要用另外一种方式来去运作，他可以在群组啊来问我或问老师，我们尝试给他不同的方式或了解他的一些状况或报告啊，来看他真正哦这个严重的 underweight 的那个原因在什么地方，才能够给一些意见哦。来，午餐晚餐呢吃了过后啊，食物还能够吃吗？不能够了，食物不能够吃啊，正餐都不能够吃啊，其他的比如讲营养素，比如维他命 C 那个 OK 你可以照吃，其他的营养可以照吃。消毒放温水泡会破坏营养吗？不会破坏营养，只要你不100度就可以了。一般的温水啊是在38-39度都 no problem 的。罗汉果的糖不会让血糖升高，不会的。For these three timing 啊 ，can take 2 cell pro each time for all days or not？ 基本上如果你是很饿的话，你可以 OK。如果你不是很饿的话呢，你只是选择在2点啊去吃两包就好。早上跟傍晚呢吃一包就好，因为我们有 calculate 啊，有考虑到多的那个 calories 的那个 index， 所以呢可以的话，你吃两包只在2点啊。好啊，回答完了，来我们看下一张，啊，各位 ，OK， 上一张啊，看到吗？如果过程里面你如果感觉肚子啊肚就是有呕啦或不舒服的现象啊，你唯一要买的就是呢买一点小米放家里 ，OK。你就是洗干净之后去煲小米粥，煲了过后啊，你稍微的吃一点点或喝它的那个汤水，它有暖胃的，就是啊止呕的现象啊。又或者你买红豆跟莲子，或者是海带跟姜哦，在家里你可以去煲，煲了过后做 standby。如果胃不舒服啊，尤其是海带姜汤啊，你喝下去呢，大概是20-30分钟啊，它就会暖胃了，第三个，有些人不适应，他会晕眩嘛，对吗？你尽可能就是不要做太大的动作咯，休息咯。那么如果真的不行的话呢，你可以就是啊，做什么？其实 online 啊，有个卖那种红糖的，它是直接一粒一粒的红糖姜汤，红糖的，你放烧水啊去泡哦，它一粒一粒的，你搅均匀，泡来喝就可以了。那如果晕眩的话 ，OK， 这个你就到时候明天我也会发你做记录，万一不舒服都可以去应用的、啊。来下一张。下来就是偷吃的部分了，你如果真的熬不住要偷吃，对吗？你可以在下午2点哦，稍微的偷吃。偷吃什么呢？偷吃青色的部分，红色的部分一粒远离不要动。打个比方，燕麦可以吗？燕麦可以，全麦的面包可以，意粉可以，黑米可以，糙米可以，都是小量。年糕就不可以咯，炒饭根本不用看咯，你要几时吃，做完过后再吃嘛，对吗？煎饼不能够咯，donut 甜甜圈不能够咯，乌冬面也不能够咯。下一张，OK， 菠菜、豆芽、茄子、lady fingers、秋菊、生菜啊，这些你可以偷吃。马铃薯啦，山药啦，如果你是山药粉 ，OK， 如果是直接山药煲汤就不可以咯。玉米啦，红薯啦，就是番薯咯，啊，任何烤的食物啦，蔬菜啦也不能够。下一张。海鲜如果拿来就是煮了汤了，你可能可以吃一点点哦。那当然呢，原则还是哦，尽可能不要吃啊，苋菜可以吗？苋菜可以 ，OK， 苋菜可以。鱼肉咯，拿来蒸的啦，啊，鸡肉啦，拿来蒸的啦，炖的啦，都可以哦。牛肉啦，猪肉，如果是不是素食的可以，可是原则是什么？偷吃啊，各位，你们要听我啊，把我这句话给听进去啊。我刚才讲的太轻松了，不是可以吃啊，它是可以偷吃啊 ，OK， 真正是不可以吃的。如果你真的要偷吃的话，只能够偷吃青色的啊。
啊，罐头食品啊，火腿啦、腊肉啦、牛肚啦、培根啊、培根啊，这些 totally 不可以吃啊。再来下一张，啊，水煮蛋 ，OK， 各位，你们如果肚子饿的话，偷吃什么？水煮蛋。可是呢，蛋黄不要吃，为什么呢？因为蛋黄它可能有那个饱和脂肪酸嘛，你们已经喝油了，所以脂肪酸已经够了，不需要吃蛋黄啊。那么当然蒸蛋的话，因为有蛋黄嘛，所以能够免则免，不要了哈。那么全脂奶一样，如果能够免的话，你就免，最好是脱脂的啦。那么如果你全脂的话，也确保没有糖分的咯。那么无糖的酸奶就是 yogurt， 偷吃都可以啊。来，高 GI， 炼乳啦、炒蛋啦、养乐多啦，这些调味的这些饮品啊，都不能够啊。再来下一张。那么整个过程里面有些什么不舒服呢？第一天你会感觉很饿，吃的欲望很强，哎呦哎呦，各位，我尤其是各位啊，小姐们、太太们啊，还有先生们，你们要注意啊。如果你们在家里是有做家务的，对，你们就写一张字条哦，你们就给家里的成员看，给孩子看，给老公看，给老婆看，给家婆看，给岳父看、岳母看，什么呢？你就写林北哦，或者是林母哦，正在做这18672。我吃的很少，那么我的脾气哦会有一点不好，你们最好不要惹我哈、啊。吃了饭哦自己洗啊，不要这样懒惰啊。地上最好自己抹啊，不要这样懒惰啊。为什么呢？做18672那四天里面哦，脾气一定会不好的，一定哦会很容易发脾气的，一定哦会就是怎么讲啊，就是情绪不好的，正常的各位。正常的、哦、正常的，而且我们就是要这个情绪 ，OK？ 那么过了过后，你就知道它很美妙的了、哦、所以记得啊，写大字条出来通，写大字条出来通知，不要来惹你啊！这四天不要来惹你哦。然后呢，当度过第一天之后，饥饿感就慢慢减少了。一般上进行的人呢、啊，你可能会晕眩呐、啊，会头痛，头痛的人会比较多。告诉大家，头痛的人会比较多，为什么呢嘛？如果你感觉到你平时没有头痛呢，你做了18672的头痛，你就谢天谢地。为什么呢？因为有一些暗病哦，尽早知道好过后面来不及知道，对不对？有头痛是正常的 ，OK？ 不要去吃 Panadol， 尽量怎么做？万一真的很头痛，对吗？你们可以做一个动作，去买 Hand Plus， 然后 Hand Plus、哦、加了温水，一般一般当开水喝。OK， 可以的，因为 Hand Plus 里面有电解质嘛，能够帮助的。因为有时候你在做的过程里面哦，电解质可能会流失掉，不足够的话，对不对？就引起这个我们叫什么？矿物质的这个失衡哦，引起头痛现象是正常的。而且有时候啊，经络的问题啦，淤堵的问题啦，脊椎的问题啦，也会影响到。因此啊，可以买 Hand Plus 加温水来喝啊。然后呢，身体没有力，正常的啦。哎，怎么我没有力的？正常的，一天来吃那600kcal，肯定是没有力咯，对不对？口气会加重，正常的 ，OK？ 口气加重，正常的啊。因为我们整个过程里面呢、哦，你身体有一种酵素叫 ketone 啊，酮哦，会被启动，酮启动呢，也会帮助脂肪燃烧。那么这个时候呢，口气会加重也是正常的 ，OK？ 所以做18672这四天。你就跟你老公讲，跟你老婆讲，这四天就不要 kiss 了 ，OK？ 这四天就不要 kiss， 为什么？因为口气会比较重，因此事先彼此打个招呼先，要不然他以为这么你不要 kiss 他，或不要给他 kiss 哦，再引起误会，引起家庭的那个吵架就不好了。提早跟你的老公讲，跟你女朋友讲，跟你的男朋友讲，跟你的老婆讲，这四天我不方便 kiss 啊，等过后 kiss 就够 ，OK？ 好，再来。那么常常吃肉的人。你的便秘就会可能比较严重了。那如果常常吃的很清淡的，也可能呢，因为食物突然间转变了啊，会一个改善是正常的。然后呢，在做的过程，如果头发油腻会掉头发也是正常的。那怎么办？去用我们的bioenergy shampoo， 我们的干细把玫瑰干细胞洗发露，很多人都讲说很好了，尝试去用它哈。然后情绪起伏不稳定，正常的，正常的啊，来。五天过后，第六、第七、第八、第九、第十天，你会感觉身体哦变得轻盈了、啊。大部分的人呢、啊，哈、哦，如果有些人第一次感觉不到，你做第二次喽，做第三次喽，大部分的人会感觉到身体变轻盈，体重啊有改善，精神变得比较好。各位，我告诉你啊，
我的精神、哦、真的是越来的越好、哦、我真的享受到精神的这一块。然后呢，身体的各项健康指标会获得改善、哦、头脑开始清晰，肠胃消化有所改善。有些人告诉我肤色变好，黑斑变浅。各位谁的功劳？你自己的功劳，因为你启动什么18672轻断食啊。那么呢，有人就问了 OK、有啊，他就问问题嘛，对吗、问什么问题啊？他入更年期可以做吗？可以做，更加适合做，更加需要做，因为里面有加入冻龄，所以对你也会很好。难得不用做家务，对 OK， 趁机啊，哪假期啊、再来，还有什么问题吗？还有一个问题，如果做的时候呢，1867同时可以养生排毒吗？就是喝白开水，没有进食，不能够，因为你这个做法，如果你没有在同个时间呢、加入这些健康的食品的话，对不对？你的那个排毒的过程、你将会有缺陷。其中一个就是你排到、你的身体的肌肉、你的皮肤、会松弛。那么为什么会这个现象呢？因为营养不足够。因此我们除了身体启动之外呢，我们要适当的在8-2-8的过程里面，把好的脂肪酸、好的蛋白质、好的矿物质、好的维他命、好的植物素、在对的时候对的方面加入，其实是事半功倍的。然后再来，不方便 kiss 啊，对，第二天姨妈到怎么办？直接停了，直接停，不用担心。银甲果要加量可以吗？可以，一天哦，总之你不管怎么加都好，一天哦，大概25-30 mL 就可以了，你怎么分配都可以，不需要超过30 mL 啊，好不好？好，谢谢大家，今天的分享就到这一边了，感谢大家耐心的这个聆听。我们下来呢，老师会继续的、帮助大家，上课给大家更清楚的指导。然后呢，明天开始我也会在所有的各大群组，就是轻断食的群组哦，陆续的发这些slide 啦，陆续的发这些资料哦，让大家慢慢的学习，随时都可以问我们问题，把资料填好问我们，我们老师都会尽力的回答。那当然，因为工作量太大，我们都是亲自回答的。如果回答的慢一些的话，请大家包容啊，请大家。我们尽量服务啊，做最好的服务了哈，尽快的服务大家。OK， 下来呢，我把时间呢交给 Aaron， 因为 Aaron 将会跟大家宣布呢，第二场的美丽与健康的宣美会呢，他的那个参加的那个模式是怎么样 ？OK， 所以我把时间交给 Aaron 呢，谢谢大家，谢谢 Aaron， 拜拜，谢谢大家。哎，谢谢你 ，Mr. Perry， 非常感谢我们的总裁 Mr. Perry 哈的分享，所以大家都对18672有一定的了解。当然也有很多问题想问，那当然可以通过我们的群组、去发问，然后老师也会给大家、正确的那个、方案。好，那最后我就用短短的10分钟来跟大家分享一下、那声音 OK 哦，可以吗？你好 OK 啊，来，这个是 OK 那当然了，第一届的已经结束了、然后、名单就是被选到我们的女神哈，男神啊，我们的王妃全部都出炉了哈，就期待那个结果啊。那第二届，当然第一届没有得到的，我们就要争取第二届了，这是我们第二届的哈。那我们最希望的就是这一次哈，可以突破5000人到10000人的参与者，所以这一个目标要靠谁去做，就靠大家哈一起努力去推广这18672，因为18672。不只是我们自己能得到健康，我们还可以帮助到我们身边好友都找回健康、找回健康的体魄，美丽的身材，好不好 ？OK， 那来我们的第二届啊，最重要的这个第二届美丽与健康的选美赛参赛的资格最重要，就是必须啊购买一套我们的18672的轻断食的配套。那还需要给啊，大家看啊，还需要给报名费吗？答案是不需要的啊，只需要购买一套啊，18672啊。那还没买的哈，你身边的朋友，如果你想把这个这么好的一个 program 推广给他，你赶紧哈要去介绍他这个18672，而且买了过后就可以参赛了。OK， 然后必须在截止日期前呢，待会我会给大家知道截止日期，然后把所有的资料都传到给公司啊，然后还有参赛者必须是以为的会员，如果不是，当然他 join 了 member 买了一套这个产品，已经 join 了 member 了，他就可以参加了啦。更关键的是，如果你是已经是以为的会员，但是在这段时间内啊，被公司冻结或者 suspend 你的户口，因为怎样？因为可能你丢价钱啊，做了犯规的哈，给 Justin 知道了哈，没有办法啊，被 suspend 的是没有办法参加的。OK， 所以这个必须弄清楚啊。好，来我们看下一张哦，下一张啊，
这一个 Perry 也讲到了哈，有什么情况的人是不能参加的。这一个等下这个发我们会放到群上啊，所以你们领导们，你们手上有，你们也可以把它传达到你们的团队的哈。就是病重患者啦，真的，我们讲病重患者有动过手术的啦哈，肾脏的问题的啦，然后贫血者啦，啊，然后当然这个我们讲啊，越是来的也是不能哦，做到一半就停了。像刚才 Perry 也是有讲到了，心脏的问题，然后孕妇。切记啊，孕妇啊，跟在喂着哺乳的哦，也是不鼓励的。然后年龄超过70岁以上的是不鼓励哦。当然建议你去咨询先，咨询我们的营养师，咨询 Mr. Perry 先，看他适合去做这个18672嘛哈、啊。然后当然不相信那这个轻断食哈、啊，疑心很重的，你不要花时间了。你怎么样跟他讲，他都是不相信又怀疑，给你很多问题的，那你就算了吧啊。情愿花你的时间针对一个不相信的，不如你花你时间针对9个要做的或者10个要做的更好，明白吗？好，这一章大家一定要仔细看啊，有这些问题的都不鼓励的啊。好，来下一章，来我们来看啊，时间段啊，这个时间表是最重要，大家必须跟住这个时间表来走的啊。OK， 所以从15号起，我们就开始我们的轻断食啊，就是减食先。OK， 减食15、16、17、18，然后19到22号4天，我们就进入我们的18672的轻断食。OK， 直到22号结束过后，23号我们开始复食。然后复食大家一定要切记啊，我们已经挨过了那4天哈、啊。有些人当然是觉得很舒服，有些人觉得很辛苦，饿到要发疯，像佩丽所讲这样，那脾气很坏，已经熬过哦、啊、那4天最难熬的，接下来的那4天的复食哈、啊、就。不要去吃煎炸烤、那种烘烤那种、哦、就尽量全部吃清淡的，让它的功效发挥到最大，这个是很重要的。如果你复食一开始复食就大饮大食，然后又吃煎炸的，我告诉你，你功亏一篑，浪费掉那4天你挨到这么辛苦的哈。然后30号前、啊、8月30号一定要把前后的对比照、啊、然后照片最少要4张啊，所以这一次第一届我们收到的都非常清楚，每个人都做得非常很好、啊、很好、啊、报告也好，他们的资料都填写到非常清楚给我们，所以我们继续把它做得更好、啊、4张照片以上、啊、你觉得最大明显的改善的皮肤啦、身材啦，当然身材是最容易最明显看到的啦、啊、然后在9月30号公司就会公布第二届这个美丽与健康的这个成绩单出来了。 OK， 好，来下一张，所以大家不用急着抄，这个都会发给大家的。那我们的奖励跟奖项会有哪一个最重要？我们要选出我们的余威女神跟男神啊！你们期待第一届的男神跟女神吗？啊，所以他们很用心去做哦，然后所以得到很好的效果、哦，然后做到了，当然有奖励啦。IWD 500嘞，各位朋友，等您马币2500，这个是 IWD 现金啊，你可以拿来注册会员，你可以拿来买产品啊。同时间内公司再给价值 IWD 500的产品。总之是 IWD 1000，就是马币5000，女神跟男神都一样。OK， 想不想做余威的男神女神？想的话，好好去把18672学上来，然后自己亲身体验。OK， 然后再来第二个就是余威的公主跟王子啊、哦，这两个奖项呢就可以拿到 IWD 300啊，以我的，然后产品呢也是价值 IWD 300的，总值是 IWD 600。哦、就是马币3000块的总值。再来第三个就是余威王妃跟王爷，也是它的价值是跟公子跟公主一样的，然后总值 IWD 600马币3000。 OK， 来，这个是三个主要的奖项啊，然后当然没有拿到的不要气馁，因为我们还有两个最佳人气奖。 OK， 然后可以得到 IWD 200的 e-wallet， 然后跟产品100，总价值300，然后6位最佳健康持续进步奖。为什么会有这个？那有些人他会讲，哎，我的之前的照片都已经不是很胖啊，但是呢，我又去做，然后他的进步维持健康持续，就是表示他能之前已经这么好了，他持续好。其实讲真的，从不好到好哦、啊，其实还 OK， 还容易去接受。但是从好过后要持续哦，其实这一个更考我们的耐力的。所以公司有6份。这个健康持续进步奖 ，OK， 可以得到 IWD 200加上100的150的产品，总之是 IWD 350，跟那个最佳人气奖是一样的 ，OK。那还有一个
还有呢就是三位与为明日之星。 OK， 来，这个可以得到 IWD300 加上产品150，总值450的价值。 OK， 你看公司做这个program 哈，Perry 在推广的这个教育这个 program 给你们得到健康，同时间内又可以参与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健康与美丽的一个选美赛，让你人生哈，哎，很多人会讲，哎，我哪里有机会去得到这种奖项的，在余威你就可以做明日之星了。然后还有最重要的，讲真的，这个是余威的美丽健康大使，就是用你的改变，如果你被选出来就之后哈，用你的改变来影响周遭的朋友，让他们看到这个18672的 program 是如此的好啊，可以改善我们的健康的，改善我们整体的那种美丽啊，让人家看到你的进步啊。这个有十份啊 ，IWD 100的 e-wallet 加上150的产品的价值的，总值是250。OK， 所以各位朋友，这个非常重要。我们的目标记得啊，最少要有5000人以上。我们第一场都3000多个了嘛哈，所以这一场啊，我们最少要 double 的啦，到10000人了，目标是10000人，所以还有时间。希望大家大力去推广，好不好？来，下一张啊，这一个很重要啊。评审团是由我们余威的管理层组成的哈，所以评分标准确保是遵守公平跟公正的，大家可以放心。然后大家准备的照片啊，一定是素颜啊，不要去弄美颜照片，弄到美美来那种，根本都是完全是不用看了。我们真的，你用美颜照片去弄到你很漂亮那种来的，我们是不用看，因为那个是作弊，完全都不符合这个比赛的标准了。好 ，OK， 健康美的就是你最好有医生的报告之前之后的咯，然后还有我们的那个秤哦，健康秤子所称出来的之前之后都提交上来啊。那持续美当然就是以这个报告为准来去看咯，所以大家要做好这个工作咯，把你应该成交上来的那些报告哦都去做好它。然后整体美当然就是要自然的啊，这边就是再重复的一次，千万不要用那种素颜的照片。OK， 好，来，再来啊，这里呢就是一些制度啊，一些规则哈。参赛者啊，你要参赛，你买了一盒就可以合格参赛，但是你一定是遵守所有的规则的啊，除非我们公司啦，像阿培瑞讲有更改到日期啊，我们才会更改那时间表，不然的话大家就要跟遵守着这时间表去做。OK， 那当然所有你当超过那个截止日期了哈，你才交上来的那些资料哦。8月30号嘛截止啊，你超过过后我们是不受理了的啊，不要到时来complain 啦，来去找 Perry 来找 Justin 啦，来找我啦，哎呦迟一天罢了，不要这样，因为不只有你一个人，如果这一次是6000个人7000个人呢，哦，全部人这样子我们不是很忙对吗？尽量在就是不是尽量一定要在规定的时间内去处理好。 OK， 来， OK， 参赛者必须准备好随时哦，就是哦，那你做完过后可能啊 Perry 啊就是营养师啊，有时会在某些群上啊课程上啊问你问题的时候，你要准备去回答咯，当然预先会给你知道的。 OK， 无论在比赛前比赛后，主办单局发现啊参赛者交上来的讯息是不正确的，就刚我所讲的啊，很有作弊的那种行为的，就会被取消这个资格。 OK， 然后最终一定是以陪审团的决定作为最后的决定，不要有争议的，不要等下我们选出这个女神，你讲哎呦她比我差嘞，她下的公斤比我少嘞，她没有比我吃到更美嘞，我们不要争议的，因为都是公平公正的情况下选出来的。 OK， 再来，由于比赛不受我们，因为现在是线上嘛，我们不能直接监督嘛，所以有什么健康 的那个状态或者特别的反应跟那些风险啊，公司是没有不会承担这个责任。关键是什么？当你一有什么不对的时候，你赶紧联络我们的营养师，赶紧联络 Perry 也好，然后在群里面发问也好，你可以随时终止掉这一个轻断食，然后恢复你正常的饮食的，记得是可以这一点啊，已经很不舒服了，你可以终止掉的，然后恢复你正常的饮食，这个是更重要的哈，不要去冒这个风险啊，记得啊。 OK， 然后通过公司选出来了的哈，就是王妃啊，我们哈王后啊，然后女神啊哈，然后我们选出来过后，公司会发布你给的之前之后的那些照片，你必须允许我们去做这个动作。如果你是不允许人家放你照片上去的，那你这个比赛你就不要去参赛，因为你一参赛了，我们选到我们将会放到群上，跟我们公司的 Facebook 也好，我们的主页也好，
那到时你又来 complain 公司讲，哎呀，我都不允许你们放了，那你就，如果你是不要让人家看到你的，不要公开的，那这个比赛你就不要参加，因为你参加的话，我们一定会拿来，你拿到奖的话，我们一定会拿来公布的，因为你的之前之后会帮助很多人看到这个18672的功效，而让他们哦更有那种热程度来参与，哦是会帮助到别人的，所以大家要有一个心态，把你的影片也好，你的照片也好放上去，是让人家更对这个18672的这个 program 更有信心，是帮助他人的哦，希望大家能接受这一点。OK， 好，来下一张，还有吗？应该是没有了哈，还有吗？有 ，OK， 好，所以希望大家能清楚这些条规，这个比赛的条规，然后当然跟公司很好的一个合作哈、哦，那我们就可以把18672的这个健康与美丽的这个选美赛做得更好。现在我们第二届了嘛哈，然后第三、第四、第五会有更多人参加，因为什么呢？因为会有更多人通过这个18672，因为你们无私的去推广，让他们知道这18672的 program， 让更多人得到健康的体魄、美丽的身材，好不好 ？OK， 好了，那今天哇已经到十点了，我把时间交回给 Mr. Boo， 谢谢你们。今天哇刚才高最多人有500多个人了哈，所以哈、哦、谢谢大家的支持，那我们要大力去推广，好不好？要靠大家去推广了啊，加油啊，莫斯卡姐。好的好的，等一下哈，Mr. Aaron、Mr. Perry， 谢谢你们，来谢谢各位伙伴。OK， 我们现在要拍一个大合照哈。哦，对，嗯，对，所以你们稍等一下哈，大家摆一个镜头。好。好了吗 ，Neil？ OK 啊，大家的镜头都打开啊、哦。开了。啊，大家准啊，这样我现在开始要准备截图了。谢谢大家谢谢你。明天大家晚安。大家晚安。明天。大家晚安。好啦，晚安晚安。Good night， 拜拜。不舍得下线，你看全部。好，本地好，不舍得下哈。Yes sir， 不得了啊！现在85公斤了、啊， oh. 不得了。嗯，88，太恐怖了。88 ，OK OK good， 140去到88，各位家人，这是什么概念？这就是18672的概念，哈哈。暴瘦不是享受，是暴瘦。人家是想哭难受，你是暴瘦。享受。哎 good, good, good 啊，你看 Mr. Perry 也是哈，他的人生最低的重量了，其实应该没有错，是70几了，74了，他讲啊。Justin 呢，Justin 收到吗？有啊，我一直都是保持着的。
啊，你最佳保持奖我知道，刚才我讲的最难保持的就是你的了，你坚持做到。这次我要做嘞，我还要挑战呢。你看他瘦下来，像 Frankie 从140慢慢瘦到今天88，可能你在目标是80，哎，瘦到80这一段，可能哦你熬过过坚持那一段可能更辛苦的啊，记得啊，没问题，应该没问题了，痛苦的日子都已经熬过了。好，加油，余威会给你加力，给力 ，OK。享受就好啊，不要想哭，难受就不要啊，享受，都享受，没有，从来没有瘦这么多，应该是享受了。对对对，这次是我们人生改变的机会，一个开始，一次主动，几天行动，无限的感动。哇，看你心不心动，听了这句话。只要心动就好，不要乱动。啊，没有心动，但是不可以冲动。OK， 你看，哎，只瘦下 Frankie 皮肤哦，肯定很多人也是讲进步很多，对不对？对啦，你的皮肤啊、肤色啊，真的不得了了。讲真的，看到杏花啦，看到玛格丽娜啦，你看一下 Perry 的那一个皮肤啦，讲真的都改善很多。很多 Justin， 你看又年轻了，现在站在旁边，他们讲他是我弟弟了，笑料了。哎呦，叫我要加油，真想做你弟弟啊！哎，OK 了，大家加油了，好了，迟点回去。好，回房睡觉。OK， 要睡觉了。Good night， 欢乐时光过得真快，又是时候说拜拜。Good night。谢谢各位，谢谢各位家人，拜拜 ，Good night， 下线了。